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小朋友想要有一口好牙，牙齿的保健工具也相当重要。究竟牙刷要如何选择？该挑选什么样的漱口水？还有需不需要吃佛定呢？今天的健康1.0单元就邀请到专业的牙医师来告诉大家。好，爸爸妈妈大家好，我是更新院安康院区牙科主任黄志佳。我们今天继续介绍我们的牙齿的保健工具。我们的小朋友的保健工具有哪些？第一个就是牙刷，第二个就是我们的牙膏，第三个我们可以挑选我们的什么含氟漱口水，还有我们的佛定。好，那这些东西林林总总，市面上好多，我们怎么挑呢？首先我们在牙刷选择上可以选择使用它的勺柄稍微大一点的，刷头小一点的，软毛稍微软一点的牙刷。因为我们的牙齿在换牙，所以每颗牙齿缝隙会很大。这时候呢，刷头小一点的时候，刷起来比较适合他的小朋友的口腔大小。好，第二个软毛一点，比较不会伤害到牙龈哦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再想一下我们的佛定要不要吃？哦，到国小了自己会刷牙，佛定其实就可以慢慢比较不需要咯。哎，那但是到那个我们这时候只要定期的去诊所，哎，只要涂氟。也就是可以帮助他的牙齿接收氟化物。好，那第三个，我们牙膏怎么挑呢？牙膏，因为我们从国小开始要慢慢变成国中的这个过程中，小朋友的转换是最大的，所以我们这时候不要挑口味太奇特的牙膏，慢慢要让他适应大人的牙膏。他如果不会吞下去的时候呢，这时候这个牙膏最适合。口味太奇怪的牙膏尽量不要使用，可以慢慢让他接受大人口味的牙膏。好，此外我们的漱口药水呢？漱口药水跟大人的不一样哦，绝对不要用大人的漱口药水给他，因为大人的漱口药水它的氟的含量非常低，我们要买小朋友专用的漱口药水。那记得含了之后药水呢，不可以马上吐掉，让它多停留个3分钟，也不要让它吞下去哦。不小心吞下去怎么办？放心，它不会怎样，1次2次不会拉肚子。但记得哦，含氟漱口药水它里面的氟离子跟牙齿接触越久越好。好，此外我们的氟漆就是定期上，如果我们去诊所啊，去定期涂氟，对我们牙齿帮助最大。好，所以介绍这些产品呢，最重要的是有机会一定要常常去我们的牙科诊所去做检查。好，谢谢各位爸爸妈妈。